司经理，夜黑风高，孤男寡女，出于安全考虑，我就不给你吃了。哇，怎么会有这么小气的男人啊？吃完就走吧，我还有事要出门。喝的什么茶呀？闻起来挺香的。龙姐，我不喝大红袍。原来我之前在陈莲芝那儿露馅儿，是因为大红袍。